好，我是盈乔。我今天要教大家的眼妆呢，对你们来说可能会是个全新的挑战哦。但是完美的妆容呢，需要有亮丽的眼妆来做衬托，所以眼线绝对是眼妆的必胜关键。所以我今天要教大家的是魅力红眼妆，如何利用简单的线条，却可以营造出丰富的视觉感受。想不想跟我一起来学看看呢？首先使用 Kate 三丁中影立体眼影盒新色 BR7， 以指腹沾取亮色打亮整个眼窝，再使用中间色在双眼皮则晕染，接着使用深棕色在眼尾画出倒三角形，最后使用立体棕色在眼下及眼窝处加强晕染，制造深邃大眼。再来使用 Kate 超细锁色眼线胶笔黑色及限定色自艳红来打造魅力眼线。此款眼线胶笔有别于一般眼线笔，它能够画出极细的线条，即使在眼尾也能够细致描绘，独特浓密胶体，不易晕染，不易掉色，为你勾勒出完美的魅力眼线。先从眼头至上眼皮眼际1/3处描绘黑色眼线，剩余1/3处以红色眼线笔勾勒上扬眼线，再以红色眼线笔描绘下眼皮眼尾1/3处。衔接上扬眼线，略微加粗描绘，再搭配限定睫毛末梢微显红睫毛膏，在眼尾1/3处则以红色睫毛膏涂刷。完美的眼妆绝对不能少掉精致的眉形，使用 Kate 造型眉彩饼，浓淡共三色，可调整出最适合自己的颜色，以细端画出眉形，再以最浅色当作鼻影使用，增加轮廓立体感，这样就完成了魅力红眼妆了。都学起来了吗？只要利用眼线和眼影的搭配，就可以营造出黑色的深邃及红色的魅力，打造出来的时尚妆感喽。